接好那边。啊，那边有什么？哎，那个离压串了。哎，你看它里面它会这样有个间隙在。它不是防尘感橡皮也差不多了吧？哎，有松掉吗？它会有一个小间隙，可是最主要是从那边开始有声音的。你看它那个球头这样上去。哦，这间隙有看到。对。一边而已吗？还是两边？换的话是建议两边一起换啊，看的话是这边最明显。听的声音的部分，刚刚试车也是说右边比较大声一点。这个是叫什么？离子串。你说间隙是指哪里？它的这里面这个球接筒。它里面的话虽然是一颗球筒，然后它这个样子给它包覆住。它久了它会有个间隙在，就会有金属碰金属的声音。再来是说轮胎的部分呢，因为说。对，因为表面不算是原厂了，所以说左右转轴都会磨到。你的这个内龟板这边都有一些磨到的痕迹，这边也有磨到。左右边都有啊，还有内外边都有。你看这边还好。这里有，然后里面这边的话比较明显，车台上面都有这个摩擦痕迹。还是算是说它的轮胎规格算是比较，因为我看225它比较宽又比较高一点，所以会去磨到。不然它原厂是215。这边有磨到，右边也是，那边更明显，那边更明显了。只有前轮吗？前轮这个前轮在做转向哦，这个前轮在做转向。转向都拍多少？因为我不知道。你看这边，你从这里看看。这边也很明显，有。有看到了。他是说电器久了他是说有没有要一起做更换？他是说。目前试起来的话，声音部分是还 OK， 可是久了它也是会退化。来看是也没什么漏油的状况，就他说看你们要整理到什么程度，要花到哪边。如果说要依声音优先的部分的话，是离子串跟偏感橡皮做优先。离子串跟上座有没有问题？目前呢，这样子听的话是还好啊，可是说也是说一个一个下去用的话才会知道。然后我们建议的话，就是说从前面部分开始去做整理，就是说，师傅他部分会建议说离子串、棉感橡皮、电器跟下三脚架。下三脚架是什么意思？因为那个橡皮吗？还是？因为它对，因为它久期也都会退化，它就是看说。胶太会在动吗？目前是还 OK， 因为看说你整数也都20万了，刚摇的话是都还好。轻轻咬用。因为他是说拆的话都是有那个一起的一个拆算。但是没什么状况。应该说它有裂掉吗？这样看是还好，对，看出来。因为这种头发它这都做蛮密的，它目前是都还 OK。他是说一个工里面呢，就看说它工到什么程度。他换那个实心的吗？衬套实心的。它其实都橡皮它都实心的，它来都是一整只的。国产车它比较没有说像欧洲车有些可以单换橡皮，所以你每次换总成就对。对，就是换这样整只。还有什么？就电器、偏感橡皮、离子串，然后下三脚架。避震器，电器看要不要啦？没有说一定要，因为说久了的话，看你们20万的，看说我们要一起做更换，就说我们行驶的一些舒适性部分。它是没有那个声音部分，目前是没有声音部分的状况，也没有漏油的状况。是说我们行车的一些舒适性的。它不能只换防尘套就好，还是防尘套建议？因为你也是要怎么做分解啦，工也是算在里面，就是插收掉，我们一起做更换而已。是说你如果说旧的桶身换新的套子，可以有新的一个防尘的效果，可是说它会不会说有那个耐用性不一定。所以说。你如果说还没有用电器，是单换防尘套也没什么意义啊。后面有裂吗？后面其实也都是这样子，就是那个套子这样子，套子防尘套这样子啊。有裂吗？也都是这样子呼应，久都会这样子啊。什么车的都一样，都会这样子粉化脆化。还有呢？这个有没有关系啊？看是。目前是还好。可以吧？对，也是有一些油的，有一些油是传送走的，机油，就是
油上面下来的，它油顶盒这因为去上面下来有些盖到也不确定是不是都油底。刚刚有去原厂，他说那个什么证实外盖漏油，哎，是。然后外盖的话，那边有些是在盖子里面的一些油浮点，要拆开才看得到。他那个应该也是处理哦。他说我们这边动啊？我们这边没有动影，我们这边机油部分只做保养而已，拆正时那边我们没有动到。这不能做，我们这边没有做。有分这么清楚，分这么清楚。哎。好，拿。